退烧药或是止痛药，小朋友他不太会吞药，直接含在嘴里慢慢咬一咬就可以吸收的。想减肥嘛，这可以避免你摄取过多的糖分。这是我的续命药丸啊。最受伤就是膝盖或者手肘，它刚好符合那个形状，可以撕开一个给大家参考一下。Hello， 大家好，今天的影片呢要分享的是，希望大家都能够身体健康。我们目前也还在感冒中，应该听声音可以听得出来。然后我一直想说，等自己的症状好一点的时候再拍影片跟你们分享。那目前的话呢，是觉得精神状况至少已经恢复了，然后没有发烧、头痛、头晕了。赶快来跟你们整理最近发生的一些事情，分享给你们，希望能够有帮助到一些也正在跟病毒对抗中的朋友们，好不好？然后呢，首先呢，我要跟你们讲的是，如果你真的已经不舒服了，请赶快去看医生。因为像我们的话呢，这一次的感冒是这1个月都是晚上睡觉可能会咳个几声，可是你白天没有任何的不舒服，你就没有觉得说需要去看医生啊。因为在美国这里，大家的看医生习惯跟台湾不太一样。台湾的话呢，就是可能你有感冒啊，或者是你一发烧，马上就会去看，就是找家附近就会有诊所可以看医生嘛。可是在美国这里，普遍大家是会买一些发烧药啊、止咳药、止痛药，或者是肠胃不舒服的药，会在家里有备一些基本的备药，一有症状的话就吃药，然后就好了。除非到很不舒服的时候，才可能会去挂急诊，大概就是这样。那咳嗽的话，只是咳几声，我们也不会怎么样。那如果说像是我一开始的时候我就发烧了，发烧之后呢，我就吃退烧药嘛。吃退烧药你就觉得有舒缓了，那但是我还是发烧1天，烧了1天之后，到第2天我还是觉得就不太舒服。可到第2天之后，我就开始猛咳哦，咳到我吐了2次，后来又继续咳，发现我吐血了，我吓傻了，因为你一直咳到其实全身肌肉都很酸痛，整个身体呼吸道的感觉，你都会觉得不舒服，闷闷的、热热的，像火在烧，整个身体都是火在烧的感觉。我就跟大嫂说，我觉得我们赶快去看医生，尤其是有大 S 的事件之后，你就会觉得对啊，不能忽视任何的感冒。最近 COVID 好像有一些病例传出了，所以他就先验了 COVID， 后来就没有说我是流感而已，他就有开药，开了2罐药。那1罐药止咳用的，另外1罐呢抑制流感的病毒的止咳药。好厉害哦！我要说的是，如果真的咳嗽咳到不舒服，请就是去开处方的止咳药。那个止咳药，你平常咳嗽可能会咳10声，它就会帮你舒缓到只咳1声，你就不会再咳到身体不舒服了。你还是会咳，可是不会这么的痛苦了。而且呢，它很厉害的是，晚上睡觉的时候，应该是说，当你发烧完，你就会开始有一些痰了嘛，有痰之后，可是因为你吃了它的药，你的痰好像全部都被缩起来，被化掉了。有时候你咳出来的痰不会像你平常感冒那样子，就是一坨痰，它会变成一个那种比较颗粒感、比较偏硬的一个小痰。因为我也是来了美国这么多年，第一次就是咳到这么严重，去吃那种处方签的咳嗽药。那因为一开始都是干咳真的太痛苦了，你喉咙好像有刀子，很多沙子的那种感觉，一堆颗粒很刺，然后你咳又咳不出东西。如果说你是有痰的话，还会咳出痰，咳完痰你就会舒服了。那吃完药之后，我现在才有痰了。那有痰之后呢，又面临了一个困扰，就是你开始鼻塞了。当你2个鼻子都完全塞住的时候，你就会开始头痛，你觉得自己没有办法呼吸。就是在美国这里啊，这个好好用哦，这是通鼻子的，基本上是你点1滴进去之后，整个鼻子就瞬间通了。这是我之前买的，之前的是这个大罐的。我要跟你们说，不要买大罐的，因为你一次感冒用不完1罐大罐的，因为这个的使用方式是要刺激你的鼻孔里面的深处，然后喷进去的嘛。你一次又不可能用完1大罐，你就会担心说会不会有可能有一些细菌残留在里面，所以不建议买大罐的，你就买这种小包装的就好了。这一罐小包装的话呢，它还是用压的，就是压了之后把它灌进去，我觉得这好好用哦。2岁到6岁，这小朋友的吗？这是小朋友用的。在来了美国之后，发现身边有许多药物都是
例如像我头很痛的时候，都吃一颗止痛药就瞬间清醒了，就觉得哇完全复活了。那我们家呢，就是那些常备的药全部都是大桃准备的，常常有哪里不舒服我就马上找他，我说我头好痛哦，我要吃什么药，他就好就帮我拿给我。今天这支影片呢，想要分享一些在美国有什么是家里必备的一些常备药，跟我们来了美国这么多年有哪些药是我们觉得很该买的，也有小朋友适合的药。如果你跟我们有同款，你也觉得很好用的话，也可以留言，大家一起讨论。大桃准备了一些常用的备药来跟你们分享，但是呢，我要先问他一个问题，你知道你给我的这个是2到6岁小朋友用的吗？知道啊，我买的时候本来是因为小桃的有时候那个晚上万一感冒鼻塞的话，让他可以睡得着觉。因为通常我自己会认为说大人比较可以忍嘛，大人比较多方法可以去，你用擦什么面素利达姆，擦什么薄荷，但是后来好像发现还是喷这个就效果更快。超好用的。那基本上大部分的药其实儿童和大人基本上是同一个成分，只是大人的剂量多一点。差别在于说，如果是吃的话呢，就小朋友通常它的那个味道会比较好吃，比较适合小朋友去摄取。除非大人你用的量很大，你再买大人的这样。小朋友通常都是包装就稍微小一点点。那我很好奇啊，因为我们每次都是我咳嗽啊、发烧啊什么的，都是喝糖浆药水。台湾的话，这种东西都是小朋友在喝的。在美国这也是合理都是大人的吗？还是我们都在喝小朋友的？没有，也是大人也喝。可是在台湾你在拿药的时候，如果你跟医生说你要喝糖浆，医生会不会觉得你很奇怪哈？不知道哎，在台湾好像感冒都是吃药粉或药丸，对不对？对。但大人喝的可能是那种有点像是那种龟苓膏口味，就是那种仙草口味，黑黑的。我有喝过糖浆，也就是那种是很苦的那种，没有像什么樱桃水果口味。虽然说樱桃我个人觉得恐怖。对，樱桃味道太奇怪。我刚想到一件事情哦，就是你看，我就只有2颗药。你目前为止来这边拿药的一个经验，是不是药都很少颗？我记得我们在台湾的时候感冒什么的，然后一包7颗、5颗，然后都很难吞。可是在美国好像就真的是1、2颗就结束了。因为台湾它可能会把成分拆成，比如说鼻涕的、消炎止痛的，或是发烧的，或是胃药，可能一次4、5颗。然后这边的话呢，它可能就把全部的成分融合在那个糖浆里了。所以里面就包含了4、5种不同的药的成分。对。所以这边确实很多那种综合感冒的那种药丸或是胶囊，你就只吃1颗，它就综合全部了。那我要先吃完饭才能吃吗？它有些会强调说希望你吃完饭后，那有些是不需要，没有特别交代。开架式的这种药呢，通常并不会说还特别说你要吃一个胃药，因为台湾开的话就会说先开个胃片啊或什么的保护你的肠胃。那这边的话就是那你如果怕的话，你就先吃点东西这样。那我们接下来就交给大桃介绍。我就简单把一些我认为可以介绍一下的，主要这影片是拍给一些新移民，可能英文还不是很好的，可能去到那种美国的像什么 CVS 啊、Rite Aid， 还有什么 Walgreens 这些专门卖药的地方，进去就哇好大，然后不知道从哪里找起，蛮花时间的。所以这个影片我觉得就可以省掉你们一些时间。那首先呢，我想讲的就是 Amazon 现在也有卖很多是他们自家品牌的这种开架式的药，你买了很多时候是，比如说当天的半夜，隔天早上凌晨就会送来。因为在美国，你住在好一点的地方，可能去药局开车5到10分钟。可是有些人他可能住的比较偏僻一点，或是你真的很累，你就不想开车出去，对不对？那你就可以叫 Amazon 送很多药来哈。Amazon 大部分，它不止他们自家品牌，大部分的药只要是开架式的都可以。然后甚至在美国的 Amazon 现在也开始了有处方药，那但是就有他们一些服务和一些保险可能有合作。那这个部分呢，就是每个人呢会因为自己的保险或是每个州法规不太一样，可以自己再去做更多的 research。但是Amazon 慢慢在推广这些服务，就是处方药直接帮你配送。好，那这个呢，这个就是综合的这个 flu， 就是最常见的，类似如果你有流感或什么的话，不管是任何的感冒啦，就包含了，通常美国这边习惯它会分成白天和晚上。就是各个综合症状的感冒，比如说发烧、咳嗽、鼻塞、祛痰啊、止咳啊等等。然后白天和晚上的差别就是说，晚上的吃完呢会比较容易想睡觉，晚上的部分它会让你不要流鼻涕，让你比较好睡。那白天的话就比较没有那个除鼻涕的这个功能，差别蛮多的。像晚上如果你喝着，你就觉得瞬间哇那个痰啊和鼻涕就干了一样，就完全没有任何的鼻涕，让你很好入睡。
然后我买的是蜂蜜口味的，美国这边很多会有那种莓果口味啊，樱桃、草莓、葡萄、橘子、柳橙口味，那你就觉得喝起来很恶心。我反而觉得蜂蜜是我觉得最少那种化学怪味的那种感觉，所以我通常都买蜂蜜味。那就是这2罐，然后这是 Amazon 就可以直接买的。好，那如果说有些情况你感冒，其实你并没有很多种症状，就单独只有一个症状困扰你的话，因为我想那就不要吃那种多效型感冒药，这种东西就是你多吃总是伤身嘛，对不对？比如说我明明喉咙就没痛，那我为什么要吃这个包含喉咙痛的这个药，或者没鼻塞我就不用吃有鼻塞。好，那这个呢，英文叫做 Ibuprofen 吧，布洛芬，应该就是药局常看到的 Advil 的成分，这个就是专门退烧药或是止痛药。那这个就是专门小朋友如果纯粹发烧没有什么其他症状的话呢，他真的受不了的话，可以给他一点哈。这个东西呢，就是我们有准备的液体的部分。那大人其实可以喝一样的东西，就是只是剂量再多个2-3倍这样子。那这个呢，同样的药呢，它也有这种，因为小朋友他常常，如果我们出去外面篮球比赛的话，对不对？有些时候你带这个糖浆，你在车上啊，或在旅行当中喝这个糖浆倒在杯子里面喝，你还要去洗啊什么的，就觉得很麻烦。那这边它有孩子，就2岁到11岁左右的，它有大瓶的也有小瓶。那这个就吃起来就像咬糖果一样，它不用吞，因为小朋友有些他不太会吞药，直接含在嘴里慢慢咬一咬就可以吸收的。像小桃的有时候比如说脚踝啊有点受伤或有点疼痛，但是又不是很严重的话，那他就可以吃一点这个，达到消炎的效果，消炎止痛。这些就是单一功能的药。接下来呢，最常碰到的就是咳嗽，就只有咳嗽，也没流鼻涕，也没有喉咙痛，然后也没发烧，就是咳嗽难入睡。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会买专门的，只针对咳嗽，还有这个胸腔有点叫什么 congestion， 就有点那个堵塞吧，主要就是也是像祛痰，然后止咳的。以止咳来说的话呢，它的效果会比那种综合的有些时候会来得长一点，它有不同的剂量。有些的这个版本就专门治咳嗽的话，它号称是说可以12个小时有效。那当然我个人以前试过，就是应该其实撑不到12个小时，就看个人啦。但是我觉得专门针对咳嗽的话，你只要吃一点就很有效。那这个一样呢，就是小朋友就咳嗽的话呢，它并没有退烧，没有鼻涕，没有什么其他的什么喉咙痛。白天的话就是一个止咳的，然后晚上就是止咳和收鼻涕的。那这个也是有小孩子的版本，它就叫 Cough DM。然后讲到咳嗽呢，除了糖浆之外，像如果我们要出去旅游的话一样，它有小的这种药粉哈，这个药粉是不用喝水的，它就是一样的成分，把它撕开来以后直接倒到嘴巴里面，然后你要配点水就直接吞下去，它就是像甜甜的那种粉。那这个我觉得第一，它保存时间应该是比较久，旅行的时候比较方便，就不用带着一罐一罐的药水放在行李箱，你怕喝一颗漏出来或什么。所以刚刚那个咬的那个药丸是一样的那种效果，就是旅行的时候很好用。那讲到那个咳嗽呢，因为我们自己觉得大人大部分的遇到状况都是咳嗽最难受，所以呢，我还特别买了一个 Maximum Strength 最强的那个咳嗽糖浆。可是重点是它是给糖尿病患者吃的。因为大家知道我想减肥嘛，虽然减了很久都瘦不下来，这可以避免你摄取过多的糖分。当然它应该是用代糖，所以对身体也不是太好，但是就至少它没有多的糖分，让糖尿病患者也可以放心的去享用这道甜点。所以他们美国也有做这种糖尿病患者专用的。然后还有这个就是一般的喉糖，真的有点喉咙不舒服，感冒快好又不好，然后有点微微的咳，有点喉咙小不舒服啊、痛啊或什么的，这个也是Amazon买的，柠檬蜂蜜的，也是一样，就是无糖的喉糖，还算好吃，对不对？这是我的续命药丸呐，因为有的时候是你出去外面，然后有些场合你不适合一直咳嗽，你咳嗽人家会觉得你很奇怪，我就含着这一颗。当然这个喉糖它的并没有那种咳嗽止咳的那种药的配方在这个糖里面，糖主要就是薄荷啦，让你的那个喉咙比较舒服。接下来呢，这也是小朋友如果刚好它发生的几率很少，但是偶尔如果他觉得有点胀气、肚子痛的话，那可以买这个叫 Children's Melicon。那主要就是舒缓肠胃胀气，或是有点食道逆流，是不是？胃酸过多啊，吃太饱有没有不舒服？主要是胃相关的症状不舒服的症状都可以吃这个。可以让它很快的去疏解，我就买来备着，因为它是药丸，它保存期限还好。那现在来到外伤的部分呢，当然外伤有很多就一般的杀菌的这种药膏嘛，这是 Advil 也是一个就止痛的这种乳霜型的，它是擦在肌肉酸痛的部分，它这个主要呢大概有3-4种成分在里面，然后就是如果说关节痛啊，或是有点背痛啊，各种关节的小痛或是淤期有点痛的话，
你就可以擦这个，让疼痛感少一点。当然，它不是说真的是治根，它就只是让你的症状稍微舒缓，让小朋友不会那么不舒服。大人也是用一样的东西，这个我有查过，就是它表面上是写说要12岁以上才能用。当然，我深入一点去做过调查，就是还好，就是已经接近10岁、11岁小朋友，就是你只要涂的那个剂量上面稍微注意一点，其实是还好这样子。那接下来呢，正像这个哈，这个是因为一般的家里都会有什么，台湾叫 OK 泵嘛，美国叫做 Band-Aid， 就是那贴布。那一般的贴布大家都知道，就不用介绍。但这个是我觉得蛮好用的，它的形状是这个形状，它就是适合用在一些手指上或者脚趾上，如果有受伤的话，它的两边是很细的，所以你在弯手指的时候，相对来讲比较不会去影响到它，因为你的 OK 泵如果从头到尾的厚度、宽度都一样，那你贴上去，你是弯手指的时候，那普通的 OK 泵就会被折到或什么，就很快就会想掉，有没有？对，所以这个是第一，它防水；第二，它的材质是像是人工皮肤的那种材质。我贴了这个东西，它其实可以维持2-3天，就算洗澡都不见得会掉，所以我觉得这个非常好用，这是我推荐。我觉得这个粘着度很好。另外呢，这个形状呢，我也不知道怎么去形容它哦，它是就四方形，每一边都有一个蝴蝶，像蝴蝶一样都有一个凹槽，它是专门是贴膝盖和手肘弯曲的地方，就是也是一样，就是弯曲的部分，它刚好那个形状贴完以后，你伸直就不会觉得不舒服，对，因为它已经根据你的那个凹槽都有设计过了，而且它的布本身就是抗菌的。然后也是一样，活动力强的时候还是可以粘得住。可以撕开一个给大家参考一下。哇，对，它就长这个样子，有点像小飞镖了。对，然后背面是这样子。还蛮厚的纱布。对，所以它这个布呢会大概有0.3公分的一种伸缩的弹性，你这样戴上去就比较舒服。不然如果你贴一个硬死的那种传统的那种方块的，如果它没有弹性的话，它很容易你弯一弯，它这边就会皱掉，有没有？就会有些空隙。那就没办法粘得这么的稳，就是小朋友常常摔倒，就是第一个最受伤就是膝盖或者手肘。对，所以我觉得这个还不错。那这也有分大片或小片的不同 size。那是 Amazon 买的。Amazon 买就可以找到的。观众朋友只要看这个边的特写去搜寻关键字就可以找到。还有一个我觉得是女生的必备药，就是不一定用得到，但是你一定要备着，就是妇科的药。如果说你突然有什么尿道炎啊什么之类的不舒服，那都是很急性的，因为在美国这里的医生常常是要预约的嘛，要不然就是挂急诊啊。对，急诊也不一定马上就能轮得到你，但是呢，你备着这一种就是可以马上舒缓你的症状的药，我觉得也很重要，就是这个牌子的。就分享给你们咯。然后呢，记得我们刚来美国的时候，就是你会担心说在美国这里买药不方便，然后就会自己去诊所该看的医生啊、感冒药啊、咳嗽药啊什么的，都全部都带了一堆来。然后带来之后呢，后来才发现原来在美国买药这么的方便，而且美国的药还蛮好吃的，都是这种甜甜的药水，就觉得好像就是可以放心了，就不需要带那么多药来。你看像这个哦，药都很小颗，我觉得美国人是不是不太会吞药啊？跟我一样，就很适合我，就几乎药都是很小很好吞的。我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吃过那种很大颗的药吞不下去的，维他命才会很大颗，但我们维他命都吃软糖。好，大概就这样咯，分享给你们咯。我们可以依照那个包装上面的截图去搜寻一些关键字，然后或许是有一些药如果有连结的话，我会把 Amazon 的连结放在资讯栏的地方，可以点开来哦。好，感谢你们收看今天的影片，我们下次见，拜。祝大家身体都健康，不要用到药最好了，就是备着，然后都不用到，耶、I've been down the wrong road, and I've been all alone, drinking whiskey at the bottle, honey trying to drown all these sorrows.